好，我第二次来做 DRBL push i。假设你的电脑教室环境有一点改变，或者是下面的机器有换主机板啊，各种不同的类型的时候，那怎么办？首先我们还是第一个，我要转成最高权限。好，这时候要输入密码，你就打密码。那第一次我们 push i 完毕之后，它的档案会放在 etc 下的 drbl 底下，你会发现有一个 macard 这个 txt， 这个就是你之前收集回来的网路卡号码。那我习惯会把这个网路卡备份备起来，我会把它拷贝一份起来，那我会放在自己的加目录。好，这里是我的整间教室的所有的 MAC 表，我自己会留存一份，这个很重要。好，这个 MAC 表非常重要，将来你比方说 IP 的顺序不对啦，还是各种情形的时候，它都是去读这个 MAC 表。那假设我有一台主机板的 MAC 换掉了呢，那你就是去编辑这个 MAC 表，这是第一行，就是第一台机器，第二行它照顺序来的，你要去改这边的 MAC 表就好了。好，把这个 MAC 表改掉，比方说这一台，好，最后一行这个 MAC 表改的66，我把它改成，好，改成，好76好了，假设是这样，66改成76，那你就把它存起来。那我这边还是不做改变好了哈，你就记得把 MAC 表做一个正确的 MAC 表起来。那我们重做一次 DRBL push i， 当第一再来一个，你记得哦，你要再记得你的档案位置在哪里。我现在这个档案位置在这里，在哪里？在 home 底下的 teacher 底下的 DRBL 资料夹里面。好，你最好先切换到这里，或者你要知道这个路径，你才会等一下输入档名的时候才会对。好，那我们再重做一次 push i， drbl push 减 i。 好，这边一样输入 domain， 当然按 enter 也可以跳过去，因为一般你都不会设定 dns。 好， nis 一样按确定往下走，机器名称一样。好，一样找到 ETH04， 要不要继续执行？这里记得要按什么 Y， 不然它不会往下走。按 Enter， 他问你要不要收集网卡呢？因为我们已经有 MAC 表了，所以不用收，所以我们就不按 N， 或者直接按 Enter 过去，不收集网卡。好，那他问你说你要 DHCP 要不要发相同 IP 给他呢？答案是要啊，因为我们已经有 MAC 表啊，每一台 MAC。对应一个 IP， 方便我们管理教室，所以按 Y。 好，这里的时候他要你输入 MAC 的档名啦、啊、那预设我们就是这一个档案名称，刚才就是存这个档案名称，我们可以直接按 Enter 过去。万一你的档案名称不一样，你就要自己档给他咯。好，因为我们是刚才是切换到这个档案的资料夹下面来做 push i， 所以我们这边可以直接按 Enter 过去。那 IP 呢？我这边教室是从101开始发，好，他就帮你算出来。假设你这一台有多少101到我这边有41台电脑，是不是要接受呢？好，是，我往下走。好，那接下来他把网络环境 list 出来给你看。好，这边后面的选项都差不多了。好，完全 DRBL 模式，完全再生容模式，这个一样按 Enter， Path Image。控底下 Path Image 没错，要产生 Swap 是128没错，图形界面没错。好，这边自动登录 Run 数是管理者密码不用，安全密码也不用设。要不要选择开机系统？是，我上一次设多少？33秒钟，所以打30。文字模式是，要不要加入？是。要不要设定每个公开 IP？ 不要。Terminal 不
不要 ，DRB 要 NAT 要，这要提供 NAT， 要不要保留？好，就保留吧。然后按 Enter 往下走，防火墙要改，然后接下来它就进行帮你把所有的机器都设定好，最后告诉你 Push I 完成。好，就这么简单。那如果你机器数量多一点，那它就要时间就要长一点。像我这边有41台的话，那它就从101开始一直做到141，这样就完成了 push i， 第二次的 push i。 往后你只要有主机板有维修异动，你的 make 改了，你就要去算我这是第几台的 make， 把它换掉，然后重做一次 push i。 好，这样子你的教室环境就一定不会错。那记得我们的教室的 make 表是很重要的档案，记得一定要复制起来，存在自己安全的地方，甚至做两个以上的备份，这样会比较好一些。那 push i 的速度，这一边的速度还算够快。那我们这一批是四租的电脑，已经要汰掉的电脑，它还能跑得相当的顺利，可见Linux 它的 performance DRBL 的效能是相当好的。好，转眼间已经做到133了，到141就结束了。所以我们建置一间教室，基本上环境建置的话，一般不会花太久的时间，如果你多做几次很熟练的话，只有几个地方稍微要注意一下。那我们第二次做的时候，再重复一次，你的 make 表很要紧，最好先切换到你的 make 表的档案位置，再做 push i。 档名呢，我们还是不要去动它，这个时候可以少打很多字。好，这个是个人建议的几个原则。那 make 表收集好之后，你要重做 push i， 就是花一点时间去把它做完，大概3到5分钟吧。好，这样就做完了 push i， 第二次就做完了。